随着 5G、AI 等科技的兴起，资料中心需要处理的数据更加的庞杂，如何提升伺服器的效能是个重大的课题。静默式冷却是套更有效率及稳定的解决方案，它能够提升资料中心处理资料的效能，降低营运成本，并减少对环境的负担。密封式的设计把非导电一体锁在水箱内，电脑内的元件直接浸泡在一体中，元件所产生的热能让一体蒸发，并透过冷凝管再凝结成一体，这样就可以迅速带走伺服器运行时所产生的热能。运行在稳定及合适的温度下，提升了 CPU 的效能，在处理资料时能更加的快速。除此之外，这不再需要风扇与散热器，也意味着无需建造或维修不必要的零件。在寸土寸金的城市之中，精简的资料中心有更弹性的放置选择。纵观这些优势，让伺服器在高效能的运作下，使用更低的电力、更少的水资源，从而减少碳排放。时至今日，技嘉静默式冷却已效力于晶圆代工的领域中，除了节省了更多的能源外，更增加了晶片运算的性能。除此之外，它还运用在地质科学研究，协助石油和天然气的勘探。静默式冷却优异的效能，让人们在追求更卓越科技的同时，也对环境更加的友善。